去，这是我也老板消费。我风暴雨，活不了了。我的脚。瓦都给我打烂鬼了，赵矿的瓦，电磁炉也打烂鬼了。像鸡蛋一样吧，严重的地方砸坏了车呀、房啊，那还好我当时开得快，到家放在屋檐下，我的车没事。然后我有个朋友车被砸坏，像鸡蛋一样吧，砸坏了车呀、房啊那种，吓死人了！冰雹下的像炸弹一样。下的跟雪一样厚嘛，天哪！这个大太阳能双体的，房顶掉下来了，把我车刮摊了。上头还有家伙太阳能架子，好家伙，都是玻璃碴子，当当的。对吗？车这不是有车吗？把对。这是什么？旁边还有个车呢，这打着的。来，美女多长时间了？来吧，我操！来，一会儿到。哎呦，到啊！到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来见见他，好乏味哦！这个牛头了。扔什么礼？你把左肉拿来，扔什么礼？我告诉你，这西瓜的有西瓜的都完蛋。多长时间了？多长时间了？多长时间了？1年时间了吧？1年吧。
这玩意儿就是光用完了，是不是？这就叫做6月下大雨了，这一阵子不少吧？卤的，都白了，地都白了。没有，我今年这开我跟往家都开不了，我家没有。多长时间呀？得20分钟。我外边凉了。那不凉，冷就是热什么温度上来了。温度就降下来了。对。20分钟。他说这么暖和，还可以下雹子。还有这大。